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订阅我的频道，读懂 K 线背后的秘密。今天是北京时间2022年10月15日晚间21点19分，在这里呢为大家解读比特币的行情。首先呢，我们看一下上周上蹿下跳的道琼斯工业指数啊，在周四这一天呢，由于美国公布 CPI 数据高于预期 0.1个百分点啊，高于预期1/1000，让行情引发了崩盘。迅速崩盘之后，一股神秘力量前来拉盘，最终呢拉出一个涨幅 2.83% 的一个高点啊，大幅上涨之后，周五又快速砸盘了 1.34 啊，剧烈波动在这里发生。究其原因呢，规律性的东西我在这里面在周四晚间已经给出来了。为什么在这里砸盘，为什么反弹上来呢？原因就是我们看本轮行情道琼斯工业指数出现了2轮半的周线级别下跌西游，周线级别下跌西游之后，周线级别反弹一周的周线级别反弹，然后继续出现一个周线级别的下跌西游，分别是悟空阴线、八阶阴线组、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在这个唐僧阴线出现之后，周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周线完成之后，完成了下跌，它有一个4小时级别到日线级别的反弹过程。但在反弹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了反弹到这个位置上美国公布了一个消息这个消息说这个非农低于预期它出现了一个崩盘，然后第二回崩盘出现在这个位置在周四 CPI 指数高于预期出现了崩盘。美国的任何风吹草动都引起了盘面上的变化，但是规律性的东西我们看到了这个位置周线级别下跌西游，然后它有这个日线反弹到4小时级别反弹途中呢受到消息面影响回落的途中呢，我们说了周四的这个位置本周四的这个位置它容易继续反弹上来，原因就是前低这个形成了一个周期性的节奏。这个周期性的节奏是在28722出现这个低点之后，它有概率出现左低右高或者左高右低一个 W 型底，所以呢这个位置出现反弹的概率非常大我在周四也提到了。那周五为什么下跌呢？原因是它在反弹过程当中遇到了前高形成了一个阻力，所以呢快速下行。那整个行情在周线上我们看到了周线上仅仅是出现了震荡，所以呢未来一周呢围绕这个震荡还有很大概率发生，所以呢这段时间的反弹呢仍然有可能继续下去，最终呢完成4小时到日线级别的反弹，它会对比特币造成非常多的影响所以呢在周四的时间，虽然低点到达了18100比特币的低点到达了18100，但是我在这个位置上依然坚持看多到21500就是这个原因就是外围市场它有自有的节奏，这个节奏呢是我们能够掌握的，所以呢突然的反弹在预期之内那我们回到比特币的行情上来比特币在这样的节奏过程当中它的整体的结构并没有被打乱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还是可以通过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找到目前价格所在的一个非常完美的一个结构区间。那在这样的一个结构区间呢，我们看到它的自有的节奏也是不断的发生变化的首先是一个大开口的收敛三角，然后接近焦点的位置形成一个双重巴特形成之后，行情变为持续的震荡也同步了美股出现了持续的震荡过程当中，我们看到它的这个收敛三角形呢正在逐渐的收窄，但是它底边线的位置依然处于在$19000附近周四的行情突然下穿又快速收回，突破了之后又回打下来，这样呢它目前这个窄幅的收敛三角焦点位依然在这个位置结构呢没有发生改变。行情当中很多时候会给我们这种插针式的这种位置，但是这些插针呢我们在分析的时候一定要忽略掉这些毛刺的现象，你才能把握行情真正的一个节奏。那么未来会怎样呢？我认为随着不断接近这个焦点
啊，目前行情已经要进入到快速变盘的一个时间点。同时呢，最近的所有插针我们都可以合并成第3次波谷。那第一次波谷是在17605这个位置，第一次波谷形成之后2次确认，这两个合并之后形成1次波谷，然后2次波谷呢，我们看到了是反弹43%，然后下跌回来，再反弹23%。再下跌下来，形成了第2次波谷。那第3次波谷呢，非常磨人，像一个磨人的小阳精啊。我们为什么说这里非常磨人呢？非常耐人寻味的一段时间的震荡啊，时间长达1个月啊，还有2天算1个月。为什么呢？为什么呢？很多人问我为什么？因为行情当中同样存在这种 K 线西游战法里面悟空八戒沙僧唐僧。那第一个波谷呢，你可以把它归纳成悟空啊。我们突然发现暴跌来了，从3万点一直跌到17605，第一个波谷来了，这是悟空给你一个快速下跌之后的信号。第一个信号完成之后啊，第2次波谷呢可以是当做八戒啊，反弹力度也大，下跌力度也大。那第3次反弹呢非常弱势，然后下跌也非常果断啊。这样的行情当中呢，我们可以当做我们 K 线西游战法里面的沙僧位。沙僧呢代表了我们的人生多震荡，所以呢这个位置呢震荡非常多，但在震荡之后呢，我依然认为行情会重新回到21500美金啊，21500美金是这个位置。那么我们画出了这个结构呢，这个结构是从今年5月份波峰连线连过来的，所以呢在21500这个位置形成非常有利的一个压力位。但是这一轮行情在这里面已经磨了1个月的时间。我们知道横有多长，竖有多高啊！如果它不跌下来的话，必然发生反弹，反弹的幅度和它磨人的幅度是一样的。我们看到横坐标它是一个时间轴，纵坐标呢是一个价格的比例轴。我们采用的是对数 K 线呢，对数 K 线我不给大家讲了，你理解就是价格的一个比例。那所谓的横有多长，竖有多高，就是时间和价格是互成比例的。在这里面，横有多长纵就有多长。同时呢，我们结合江恩的4次波谷法则第一次波谷，第2次波谷，第3次波谷，第4次波谷，直到第4次波谷之后才容易出现一个新低。同时呢，我们看一下前面行情当中5月份波峰连线连过来之后，和底边线它连接了一个焦点时间长度一直到2022年12月底这一天，也就是年底的这一天才产生一个焦点。那么焦点位附近它是一个变盘的时间点，所以呢我们判断这波行情发生跌破19000美金，跌破18500美金的这个支撑，最终的时间是在11月中旬附近我们看到这里是标识到11月15日左右11月15日左右。那么现在呢，这一波行情当中我们看到非常多的打到18500，但是快速收回，这种不算，这种算行情当中的毛刺现象。在分析行情当中，分析任何结构当中无论是力学、光学还是人体你都要忽略掉一个毛刺现象。比如说我们人每天都正常生活，但是偶尔一天发生感冒不能去上班，这个事儿是很正常的，在行情当中也会有这种现象我们看到了这周的现象，主要是美国公布2个利空消息让这个行情变得波动非常大，然后跌破了很多人的认知但是我们的认知我们 K 线西游的战法的这个认知依然存在。我们分析美股，它有自行的规律；我们分析比特币，它有自有的结构。所以呢，既然行情依然在结构当中，所以对比特币来说不用过度不用过度担心你只要记住行情在这里面依然会有反弹机会，但我们这个反弹机会是可以不做的。因为我们在行情当中要顺应趋势。什么是趋势呢？大的下跌方向是趋势，熊市是大的趋势。所以呢，如果发生可能性的反弹，我依然建议大家在21000美金附近或者以上开始布局空单。那么现在这个阶段来回震荡反复缠绕，对很多多空不坚定的朋友们，
会带来很大影响。我们知道啊，多头能赚钱，空头也能赚钱，但是你两个方向都做，多空都想赚的情况下，必然受到行情的亏损啊。最经典的情况呢，就是双重巴特啊，双重巴特啊，上来下去横盘，再上来再下去，形成双重巴特。多空你怎么做都对，怎么做都错。但是你不坚定的情况下啊，所有的仓位几乎都会被这种双重巴特啊绞杀啊。所以呢，如果行情反弹到21000美金之上，开始布局空单，那么现在这个点位上下方是有支撑的啊，耐心等待它反弹上来啊。我们看到了周四的大奇迹日啊，本周四的大奇迹日，那未来呢，这种大奇迹日啊还会非常多啊，因为外围市场啊不确定因素也非常多了啊，像美股在这里面形成周线级别下跌吸油之后啊，在这里面形成反弹，反弹之后呢，我们看到它的反弹力度也非常接近3万点这个附近啊，这是一个169日均线形成的压制啊，但是呢，它最终完成4小时到日线级别反弹之后，必然还会继续下行，因为它的这个趋势在这呢啊，最终形成的结构呢会平行于前面下跌的结构。那比特币在这个位置上类似的是什么呢？在日线级别上，我们看到上方有这个大的红色标记的收敛三角形啊，结构非常明显。我画了随山论啊，但这个收敛三角形大家都能看见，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的。那下方的这个结构啊，形成这个收敛三角形已经啊非常明确了。最终呢，它还是要跌破的。啊，和我们3万点跌到17605是一样的，最终呢这个点位还是要跌破的，但是我们需要承受的是啊更多的震荡啊，需要有更多的耐心。那这种行情下呢，我们不妨关注一下热点币种啊，关注一些热点币种然后我们说一些以太坊啊，再说热点币。对于以太坊和比特币的交易对我就不说了啊，周线级别处在一个悟空阴线啊，周线级别的悟空阴线和周线级别的8阶阴线的这个势力范围，未来以太坊对比特币的交易对啊，一定会生成这个周线级别的下跌吸油，最终导致以太坊对比特币一个快速的周线级别的下跌。那么目前来看，以太坊对 USDT 交易对出现了一个箱体结构。那在周四这一天呢，因为周五我没讲啊，周五因为那个拔了2颗牙啊，所以没办法说话啊。今天重新补一下这个以太坊。以太坊受美股这个原因啊，受比特币的影响啊，跌到了1176啊。连续几周以来啊，我们给出来这个目标位1170，就差76美金就到了，几乎我们吃到了这波以太坊下跌的大部分肉。因为我们看到这个周线级别下跌是非常惊人的啊，这里面我们看到了周线级别的悟空阴线走出来了，悟空阴线走出来之后，我们就开始在这个位置开始做空啊，一路做下来啊，几乎在1700美金开始做啊，一直做到了1200啊，目前是1200啊。那么这一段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了当前行情它处在一个杀僧阴线的这个位置，所以呢，未来以太坊的周线级别还会有唐僧阴线的出现啊，这是我们最终的目标啊，1100美金啊，阶段性的目标1100美金。那个最终的目标呢是260美金啊，最终的目标是260美金。那么在现在这段时间啊，我们怎么做呢？如果发生反弹，比特币一定会带动以太坊，但是以太坊它是弱势的，因为以太坊对比特币的交易对它出现了一个弱势的情况啊，在大时间级别上是弱势的情况。那么我们怎么布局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压力线啊，5月份波峰连线压力线啊，在1450，然后是144日均线已经跌落到1490啊，我们可以理解为1500，这两个压力呢形成了2座大山，那么169日均线形成了第3座大山啊，大概是在1600附近随着它的盘整啊，这个169日均线还会往下走，所以呢，我们可以理解为在1450到1550这个区间，就是一个压力重重的这个区间，可以在这里面挂单，可以在这上面挂单，无论成交与否到达1450之后，我们就还可以开几个仓位可以开一些仓位进场可以开一些仓位进场。那我认为呢，比特币月还有半个月时间，还有15天时间，
或许以太坊会有机会啊到达$1450之上啊，所以呢，在前面行情当中啊，在1700点之上没有跟上空单的朋友啊，可以在这个位置啊去做布局啊，因为很多朋友啊，他还是做日内交易的啊，还不做这个趋势跟踪，所以呢，更多的建议啊是在震荡过程当中能把持住自己的方向，在突然的行情当中能够有一些挂单。那随着孙宇晨收购了火币啊，然后很多和孙宇晨有关的币种开始了大幅的波动啊。首先以火腿为代表的火币平台币啊出现了一个日线级别上涨，然后是 MDX 这种聚合器啊，它聚合了BSC 链和火腿链啊和火币链啊，然后它开始了一个大幅上涨。这两个币种相对稳定。那孙哥的 SUN 是火币平台的一个链上的交易所啊，同样啊也出现了一个快速的波动。但是我们看到这几个币种啊拥有的共同特点是什么呢？共同特点就是啊，几乎这三个币种同时突破了啊一个1690均线。相对来说啊，很多在熊市当中这种强势币种都突破了169日均线啊，都突破了169日均线。所以呢，一些次主流或者是一些主流币种啊，面临啊对这个在大行情中啊对这个169日均线的突破。所以呢，我们最近一直在关注的是这个 EGLD 啊这种啊之前有过强势的币种。那么对 HT 对 MDX 对上我们怎么解读呢啊？首先呢，最近一段时间啊，它是出现了一个大幅的上涨，像火腿啊已经涨了100%啊，这样大幅上涨之后呢，必然出现一定时间级别的回调。首先呢，我们观察到啊，它的一轮上涨的是日线级别上涨，可谓是在这轮熊市当中最大幅度的一个上涨。啊，因为我们只有在这个熊市中期，我们看到了出现了周线级别上涨，像 Luna 这种啊周线级别上涨，这是超级大行情。但是火腿这个收购之后的上涨呢，我认为它会有一段时间的调整。首先它做日线级别上涨之后，我们按照 K 线稀有战法啊，它会有一个4小时级别的调整。4小时级别调整，它会有一个标志性的阴线啊，在这里面还没有出现非常标志性的阴线，可以把这组阴线呢当做标志性的阴线。悟空阴线、八节阴线、沙僧阴线、唐僧阴线调整下来之后啊，基本上到达6.4美金，在这个位置上到达之后，你才可以进场。它有可能做一个收敛动作呀，你可以做一下它的反弹，有可能在收敛之后啊继续上涨，最终形成周线上涨的话，你可以做一下它的大的行情。所以呢，在这个8.19美金走出来之后啊，这个我们看到4小时级别50日均线下穿10日均线啊，非常明显的要做调整了啊，耐心等待行情给的机会。那么对于 MDX 呢，这种快速拉升的币种，我们看到了它在之前一路下跌，疯狂下跌啊，所有的筹码呢都几乎处于一个派发的状态。底部呢，它几乎没有怎么吸纳啊，我们看到底部完全没有成交量的啊，底部几乎没有怎么吸纳啊，庄家持有现存的筹码，因为消息的原因快速拉升，边拉边吸，边拉边吐。那这种结构呢，它的调整过程就会非常深、非常刺激、非常吓人。所以呢，我们看到了这轮行情，它一路下杀了37%，几乎40%的下杀幅度，够不够呢？还不够啊！我们耐心等待啊，我们把时间级别调整到4小时级别，4小时级别已经走出了一个下跌细游啊，它下来了，上来了，下来了，它要怎么样呢？它要横一段。结构呢，它是不断的变化的啊，你不可能直接拉升之后快速都派发出去，然后直接就一路到底啊，这样也不太可能。大概率呢像类似这种下杀出来之后形成焦点，然后横过来震荡，然后再出现方向。所以呢，你做这个 MDX
这个快速下杀的币种啊，快速上涨的币种，你要耐心等待它横盘过程当中啊，介入一个仓位，跌破这个横盘再介入一个仓位，然后行情走过来啊，你可能获利啊，要这样做。对于SUN 啊，太阳这个我认为你看啊，它形成了一个2次对这个行情的绞杀。第一次这么吓人，那么第二次会形成一个平行结构啊，也是如果你要做的话，要等它横过来啊，耐心等它横过来才会有机会啊，之前我们是在这个焦点位啊，它形成了一个焦点位之后做的，拉升一段我们出货了，出货之后它又开始下跌，所以呢我们错过了 SUN， 但是无所谓啊，这个 SUN 波动非常大啊，你在跌差不多的时候，你可以做一个小的仓位啊，因为波动大，你受亏损的可能性也非常大。你要做的话，还是尽量做啊主流币啊，次主流像火腿这种比较稳啊，做起来也比较舒服啊。未来呢，随着孙哥对这个火币的收购啊，我认为火腿的机会啊会更多一些啊，毕竟呢，一个会搞事情的人会带动啊他所有的产业发生更多的波动，所以呢，我会更多的关注火腿啊，因为它会有很多机会啊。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对我 K 线西游战法感兴趣的朋友们，可以在当当网、淘宝上购买我的这本同名书籍。同时呢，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加入我的 Telegram 群或者 VIP 群。感谢大家，再见。